一下都这样式的。一个顶数数俩，我说仨。我说你别催，这个胡萝卜吧还像个事儿，还是得弯呢。你看，我拔的好吧？一使劲扔，扔就炸了。拔你得慢慢起劲，我拔出经验了。你不像人那个山东的种的胡萝卜，一个来一个，你看，对，厉害。我在叔叔家拔地拔出经验了。你们回来拔哈。你看我的。你这你就得轻轻拔，你看。搁这挖吧，老刁，挖那样的时候你都是。我要找大萝卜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我拔的好吧？说的身形啊，身形，胡萝卜形啊，像身。你这不是身。这以后亲家俩比种地，看谁种的好。这撒的种子咋的呀？行行行，你这冷宫住的。对呀，你看，上你亲家这来，你看，看人撒胡萝卜，你看，这一根敢不敢你四根啊？黄老师啊，你看看，拿这，你看我大姨，大姨会拿。你看看，敢不敢你这萝卜大了？你看看，啊，你看看，敢不敢你这萝卜大？我大姨赶快把好看的都放底儿上。看，这个大。这个还好，这个秧子赶芹菜了，像不像芹菜？你看，这多漂亮！几个大啊？这我家最漂亮的一个。您这跟亲家种胡萝卜或者白菜，用同样的种子，完种子在地里看长啥样？肯定长谁种的好啊？看地长出好，那他肯定没有我这地好啊，长得好。你为啥我是地缺？服气还是不服气？这个地造价也高啊，他那地造价也高。不服气啊？你别吹那么早啊！你这吹那么早，那掉链子可咋整？对，不能说太早啊。对，你这说大话，你看到没有？也没那啥吧。这城里妈种的啥萝卜？妈，你种啥萝卜？你这还跟叔叔吹？谁的？啊，这就你种萝卜。你看你叔叔看脑瓜长挺大的，拍视频就让叔叔看，叔叔你看看这我妈种的。对，那个小胡萝卜不好的，别让他叔叔看见，看着下次我咋跟他催呀？催都没有力度了，就拿大的让他看。你瞅瞅，这叫胡萝卜啊？这叫啥？那叫水萝卜大的，还在这催啊？这是小人参。这啥呀？这土豆子。嗯、我和我爸属于接专接你短的那种。来自皇冠乡亲姐的实力吐槽。得了，啥型都有，你都有。哎，你那他就敢吹呀？你说咋整啊？拦都拦不住啊！你看那人参。看这小萝卜，手指萝卜。这仨我自己看，我自己腌的，我自己腌的，我自己腌哎，这萝卜可好了，又大又粗啊！你看看，又红。小人参。嗯呐，这你看这萝卜好不好？你搁这里，我都怕顺着地上掉下去。小人参。大姨，给你，大姨，给我好东西。嗯，这小人参，我拿家的得。嗯。你看看我们黑龙江胡萝卜多大？这是啥了？这仨籽就没拔。嗯，对。嗯。啊，你还跑地里去偷吃了？决定啃。那天卖多少钱了？那钱多少钱？那个大的，终于他那个。行，挖了四筐胡萝卜，两筐大的，然后两筐，哎呀妈，一筐奇形怪状的。还有一筐小崽子腌咸菜。咱家的这个萝卜有点成灾了。你看人家白菜，叫你晒的掉多少秤吧？嗯，水分都没有。那里白菜吧，应该晒黏黏的才能腌。那已经晒黏黏了、嗯，不能说直着把笑的腌。你看这晒的干净。那多蔫儿啊！对，爸，你说这晒掉了能不能
前一摸软上火就坏。可到这几年腌的酸菜都相当不错，好多朋友吃到小刀腌过酸菜吧？去年不都是他腌的？嗯，都是他腌的。哎，挺好吃的哈。今年我怕表演演砸了，这不能。你们天天都妈往出推。我不要。啊？不要。买两颗两颗吧，中间扔扔那个匣子。这是我妈特制的，压酸菜的。嗯。驾驶证没考下来，但是这三轮车开的还挺不错。脱衣服干活。你穿那么俩根本不行。没事儿，大活就动了。爷孙大师问我，我这放先放啊，大师先放了啊。啊。咋放来着？随便往里边随便放，平着放，是吧？嗯，来。我给他整个冰箱，来来来，这还有大师的感觉。你先放点小的，大的不小的。没问题，你整洗了吗？洗了，嗯，干净的。这不能整，主要糟糕。我啥也没擦。这还挺讲究哈。那你是啊？切开吗？好家伙的！让我不要说话，我老问我。这还能放点小的爹，拿几个小的来。三天之后想着点儿。我只管往里塞，塞完了我就不管。腌完就不管了。功劳都是我的，苦劳都是你的。完了最后得看着，不看着了吗？那个，这缸可以了吧？不是，我姑娘腌酸菜还是不错的。嗯，俺100斤还让我上来吧，我这有重量。不行，我上。阿姨别抻着了，我。没事，我这样似的。这样。这时候适合你。对呀、啊，我就怕把缸压坏了，我就。你得有多沉？腌酸菜就是这么多简单，全凭手感。对。我家啥门道没有。石头呗。酸菜香啊什么这些，我们家都不放的，对，就只是放。大粒盐，嗯嗯，太叶子吧，放上，要是你带到一个礼拜，这不黄叶子吗？你三天，它得再加水。那叶子不有的是吗？你心能你薄薄一层铺的，是吧？你看，虽然这也都是扔的，你也扔，又没有鸡鸭鹅的。这两只小兔子，不知道因为啥，可能是被撑死了，然后两只小兔子都阵亡了，已经。你会撑，够不着。来吧。够着没有？哎，哎呀，让他压。他压也不行。呀，行，你压上去。你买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完了，我中午了。我就怕给缸压坏了。不行，我一点劲儿使不上。下个月吃小刀腌酸菜，老好吃了，我都愿意吃。